水龙吟，过南涧双溪楼，宋·辛弃疾。举头西北浮云，倚天万里须长剑。人言此地夜深常见斗牛光焰。我觉山高，潭空水冷，月明星淡。待然溪下看，凭栏却怕，风雷怒，鱼龙惨。霞树苍江对起，过危楼，欲飞还脸。猿龙老矣，不妨高卧冰湖凉殿。千古兴亡，百年悲笑，一时登览。问何人又谢片帆沙岸，系斜阳阑。这首词的意思是说，抬头观看西北方向的浮云，驾驭万里长空需要长剑。人们说这个地方深夜的时候常常能看见斗牛星宿之间的光芒。我觉得山高，水潭的水冰冷，月亮明亮，星光惨淡。待点燃犀牛角下到水中看看，刚靠近栏杆处却害怕风雷震怒，鱼龙凶残。两边高山约束着东西和西西冲过来的激起的很高的浪花，过高楼想飞去，但还是收敛作罢。我有心像陈元楼那样，但是身体精神都已老了，不妨高卧家园，凉爽的酒，凉爽的席子。一时登上双溪楼，就想到了千古兴亡的事情，想到我自己的一生不过百年的悲欢离合，嬉笑怒骂。是什么人又一次卸下了张开的白帆，在斜阳夕照中抛锚细缆？